欢迎来到我的房间，带大家来看一下。我为了这个店准备了一只招财猫，它哒，很可爱。千万两，我们不用赚那么多钱，我们够赚自己花就行了，还是很可爱的。哎，带了一只鱼小刺陪我睡觉。带了一个相机，说好的我们一块儿要拍很多的拍立得挂在墙上，还有一些送给大家的书籍。除了海洋环保的书籍之外呢，当然了，还有很多做饭的书籍，我相信大家也不怎么会用啊，毕竟我们是这么专业的厨子。这边就是我的一些私人物品了，什么枕头啊、衣服呀、首饰啊，西洋参片啊，身体不太好，有点虚，补一补。答案之书，我问一下，我们写了这么多的愿望清单又是泡温泉，又是热带雨林，是否都能实现？答案就在做些改变。行吧，本来我们来到这个综艺就是要做些改变的，所以我们做好了这个准备。这次带了2把，都是白色的琴，这把应该是姐姐舞台上还没有曝光过的，纯白的。然后就是带了一块最近比较流行的陆地冲浪板。希望这次能在有空之余，如果还能有空的话，把这个滑板技术再增强一些。虽然现在还不太会滑，但我听说梦梦他们滑的都还不错，我可以跟他们取经，也许能教我一下。拜拜。这里边为什么会带着枕头啊？这边就是我的一些私人物品了。我是觉得有一个好的睡眠，睡好一点，第2天精神能好一点。因为我们这一次开店，需要充足的精力，绝对不能拖着一个疲惫的身体，所以每天都要有很好的睡眠。那你觉得你现在精力充沛吗？我现在精力嘛还可以，可以随时准备出发了。虽然现在有点早，我们立的 flag 是每天睡到中午12点，我们没有完成我们的 flag。所以答案之书让我做些改变，看来是对的。你说精力充沛，但你现在说话嘴带喘。我现在说话带喘，是因为我刚刚玩了2下滑板。